运作，所以基本上我要维持在某一定的功率的情况之下，只有一个方式是我增加我系统电流输出。可是问题是，当我电流输出增加的时候，根据这个 OK， 它的功率是 I 平方 R 的情况之下，是 I 平方。所以换句话就是说，当我电流增加的时候，我整个的热量是会相对不是线性增加，是用平方值的方式去增加。所以换句话就是说，它的热量会增加更大。热量增加更大的时候，因为我系统本来就散热不良了，所以这个热会卡在系统里面，所以相对到最后面，这整个系统就会整个 crash 掉。一个是 OK， 它超出我系统的最大功率承载，所以我系统下档。另外一个很可能就是我的晶片超热，所以后面 break down， 因为达到我的IC 的那个核心的温度和核心的最高温度，通常我们会设在125度，通常大部分 IC 制造商都设在125度左右。达到那个温度之后，那个 IC 很可能就整个 crash 掉，然后整个系统就塞拉了。所以我们到时候在设计的时候，其实系统的生物这一块，其实基本上一个很重要一个因素。那除了它会消耗到系统的，它会多消耗功率之外，另外一件事情是，它也会影响到元件寿命，特别是电解电容。那这个是电解电容的公式，它基本上是2的倍数，所以基本上假设各位有设计经验的话，通常你们在选择电解电容的时候，它前面有个 K 值，那 K 呢通常会等于2000或者3000或者5000，啊，这个 K 值呢会决定这个电解电容的单价还有它的那个品质是比较好，因为 K 值越大，通常表示它的K 使用年限越高，然后它一般来讲，通常我们这边规格上面还有一个就是它的 Tmax， 它的最高成熟温度。那这个你可以看到，这基本上它是 Tmax 减掉它的现在的温度，然后呢是10的除以10，然后2的几次方，所以基本上它的那个是乘 decay 是这个样子下来。那提到这个部分呢，其实我大家可以提一个比较实际的例子了哈。我当初2008年在 Foxconn 的时候，其实 Foxconn 的时候，那一年赔了联想大概赔了一笔单将近快70亿人民币。然后呢，因为他帮联想代工，然后大概出了我忘了是300万台，3万。我忘了是 PC 还是 notebook， 大概300万台左右。后来这300万台呢，全部回收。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一个电解电容气体死掉了，这个电解电容当初没有调好，因为温度的关系，后来大概出厂大概半年左右，他们发现陆续退货，就是客户有反应，一直死掉。然后后来下去抓到都出在同一个电解电容，结果一看那个电解电容的 K 值弄错。所以后来呢，联想要求 Foxconn 全部回收300万台，然后这个案子呢，让那个时候鸿海的某一个副总就直接差点下台，没有下台，但是差一点下台，因为赔了我刚才讲到多少7几亿吧人民币，6几亿将近快70几亿人民币，所以你可以发现 ，OK， 其实基本上。电容的选择，或是 OK， 生物对这产品其实基本上是一个很怎么讲？就是说，在一个特别对电解电容来讲，是一个很有影响性的一个因素了哈。然后再就是杂讯。那 OK， 这边有个 thermal noise。那通常一般来讲，通常你的杂讯是当我温度升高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我杂讯一定会变大。那我记得，如果我没记错，我记得它有一个公式比，但是问题是那个公式我昨天没找到。那我记得也是指数型上升的，所以当我的温度增加的时候，其实我杂讯是这个样子爬。所以当初以前我们通常在解 EMI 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 thermal 的时候，对我们来讲，我们也是会放进去考虑的，因为通常在 thermal。有时候降低的时候，其实基本上我的 EMI 的出去的东西会降低蛮多的。但是现在很多 IoT 的东西，说实话，因为它使用的功率事实上并不大，所以其实 thermal 这一块呢，有很多
在 OT 这一块，其实基本上很多人是不会去验生物这一块的。那 OK， 我们在谈到生物的时候，那其实有一个东西要谈的就是 OK， 既然我提到了，那生物我们要怎么解决？那通常一般生物的它的一般热传递的方式大概不下乎下面这3种，就是辐射、对流跟传导这3种方式。那所谓辐射的话，就是像这个样子，我摆在这边就直接辐射出去，利用热的本身的辐射就直接出去了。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利用空气对流或者水的对流的方式把热带走。然后另外一个东西就是传导，像就像这边提的，像用石墨片或者散热片的方式，我把热接触在物体上面，然后把这东西直接带走。那大家以前最常看的就是 CPU 上面有一个散热片，然后很大的一个散热片放在上面。那这边是一些他们的一些解决方式啊。那像鳍片的话，其实我不晓得各位知不知道什么叫鳍片？就是散热片上面它会长一根一根一根的。那其实用鳍片的话，其实在某些程度下面，它有时候是它会再加上一个辐射，特别是像电灯泡，像我们现在有一些 LED 的那个灯泡，其实基本上它旁边会长，像帕38吧，帕38、帕36，它其实旁边很多都会长鳍片。那鳍片其实基本上有时候它也是可以让你把一些热辐射出去。那我记得在之前这3种方式里面，其实我记得最有效的一个方式，其实原则上应该是传导，因为传导可以很快把热带走。但是传导有一个问题是，因为传导是你一定要跟物体本身有接触，所以它到最后面它会达到一个热平衡。那达到一个热平衡之后呢，你一定要有办法去把这热平衡里面的热带走，否则传导它只能维持在某一个温度范围之内。所以这边像这边有列了一些像什么所谓的水冷式或气冷式的，其实就是在传导的方式下面，我再加上一个对流的方式，再把你热带走。那这一边呢是一些 thermal simulation 的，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 thermal simulation。通常我们在做这样的东西的时候，我们会去做一些热模拟，就是热传导的一些模拟。这个是以前我们做的一个案子 ，Foxconn 做的案子。这是一台那时候是一台，我看这是一台什么？Digital Photo Frame。那这时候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我们有开了一些开孔。那通常呢，我们在散热的时候，我们会希望这些开孔的比例占你总面积的大概最好是可以超过30%，因为我孔开的越多，就表示我的散热会越好。但是对某一些需要防水性的东西的话，那又是另外一个问题。因为特别是你要去做一些，所以为什么军规的东西很难做，就是因为军规要防水。可是军规本身有一些东西，基本上它是是有生物的issue的，所以我要在防水又跟生物issue之内，我要去抓到一个平衡，其实基本上不太容易的。好，那这是整个通常我们在做这样的时候，我们会用 Pro-E 或者 SolidWorks 去建一个 model。这个 model 呢，其实基本上呢，我们主要是要去测这几个 IC 的一些温度，在某一些温度下面，它可能在运作的时候，它到最后面会产生到多少度，然后这个表面温机，我会从它的表面温度呢去回推到它的IC 的那个核心的温度，因为通常我们在看生物 spec 的时候，每一颗 IC 它都会给你它的核心温度，你只要不要超过这个核心温度的话，基本上就表示这个 IC 它还可以去运行下去。啊，那比如说像这个，我们基本上我们是要去抓这几个的那个的温度。那看一下，这是后来测出来的，11代下去做模拟之后测出来的模拟出来的温度，这是 spec， 这个是1.3瓦 spec 到85度，那TA 到85度，就在测试温度在40度的情况之下。那这是 simulation 后面出来的 result， 有些可以 result， 像这篇 spec 一个 case one 的话，就是66.8或是66.83这一类的。
那这是我们透过软体去做模拟的，模拟出来的结果。那这个是它的那个热流方向。它有2种，一种是我们通常在测的时候，通常会上平板，跟 Virtual 基本上两种都是必须要测的。请教一下 David， 刚刚那个方向它是怎么产生的？因为你的东西是挂壁嘛，它在模拟的时候，它怎么知道这个方向热的方向是从哪边开始？那个博弈里面可以设定。哦。因为它这个东西基本上是用博弈，你看，等下我回到刚刚那张好了。所以是说，是我们设定方向应该是怎么用，不是说博弈模拟出来就是这样。博弈可以去设定，因为比如说你像我这样摆，对不对？我们看后面这样好了。因为热会往上跑，对不对？热会往上跑。对。那有一种状况之下，你是有加风扇跟没加风扇。当你没有加风扇的时候，基本上我是会根据热流本身的特性去做，所以你会发现一件事情是。这是这个 scheme 嘛，这个是horizon 就这样平板的，所以热应该是往这样跑。往这样跑的情况之下，这个是 L4， 我看一下，因为这个是，你可以看到这一边，我看一下这一边。假设你这样平摆的话，这样平摆的话，就这样，它是这样摆，一个是这样摆，一个是这样摆。可能应该那张我没有带过来，有另外一张我回去找一遍，可能 maybe 另外一张会解释更清楚一点。OK， 那这一张是什么？不用，那张就是一般的图。那差不多我今天的就差不多是到这个地方。那因为刚刚有提过，就是说，关于 cost 跟整个 schedule control 那一部分，我可能会留到下一个阶段再来讲。